续天子庙，作者老武术，天地英雄气，千秋尚名言。地分山竹顶，业福无自前。一上连开国，情义不尚贤。车辆属故稀，来母为宫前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